很多人说不敢吃蛋，或者吃蛋的时候呢，把蛋黄挑掉。其实这是错误的这已经过时的。我们现在新的研究是这样子，你如果担心胆固醇，反而应该多吃蛋多吃蛋呢，数字其实是下降的。今天我们下班经济学邀请到迷系列的曾清源医师，医师你好。你好，你好，大家好。是医师是精准医学的专家所以呢，就今天要帮我们来解答是关于营养有关系的。我们从一则新闻开始。时尚教主蓝心湄，她最近就分享他说她也有这个严重的掉发的问题，然后去看医生嘛，后来就抽血检查之后发现说是蛋白质摄取不足的关系，营养不良，然后医师就建议她说你可以多吃蛋啊。那蓝心湄她的方法是她一天吃8颗水煮蛋，不过她说真的很有效改善水肿，然后呢又变瘦，体态变得更结实，所以要请教医师了。是，所以这真的有办法吗？蛋白质不足，你可以吃肉，你也可以吃蛋，但是蛋有一个好处，维生素 B7，它是我们毛发里面的角蛋白合成的时候需要的东西。但是吃着蛋的时候就要注意，这个蛋一定要熟的蛋。维生素 B7 是在蛋黄里面，那蛋白里面呢有另外一个物质可以抑制我们吸收维生素 B7。所以说我们就要加热，把蛋白加热以后呢，那个就可以破坏那个分子。那多吃蛋白质它有哪一些好处呢？你如果蛋白质不够会出现什么问题？那我们就知道说蛋白质什么好处嘛，伤口复原慢，然后接下来你可以看到说你的肌肉会变少。那另外一个就是免疫系统会下降，你容易疲劳这是短期可以看到的。你如果长期的蛋白质不足的话，你可以看到问题它更大了毛发。像刚刚提到蓝心湄这个问题是另外呢就是说骨质会变得比较脆弱，皮下水肿水肿就是因为说它蛋白质不够，血浆里面的白蛋白减少嘛所以说那个容易产生水肿。失智呢失智那个是另外一回事那个它不完全是因为蛋白质的关系，是因为说我们蛋里面的蛋黄有胆碱。胆碱就是我们脑袋瓜里面的神经传导物质乙烯胆碱的前驱物嘛。我们有吃蛋的人跟没有吃蛋的人比较哪一种人容易失智嘛？当然就是说没有吃蛋的人容易失智。那他们这个研究其实这个非常夸张了，他们说你一个礼拜你只要有吃蛋就算，跟偶尔吃蛋的人或者完全不吃蛋的人比较起来的话，你每周至少吃1颗蛋的人得到失智的机会呢可以减少47%。这很多是很多的所以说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对，所以看起来吃蛋的好处是蛮多的但医生也有一些人会问那如果吃太多的蛋会不会对这个坏胆固醇会增加？那对好胆固醇的影响又是什么呢？这是一个多年来的迷思这就是也是因为这个原因，很多人说不敢吃蛋，或者吃蛋的时候呢把蛋黄挑掉其实这是错误的这已经过时的。我们现在新的研究是这样子，第一个可以看到说对于高密度胆固醇它可以增加。高密度胆固醇它是好的胆固醇嘛什么叫好的胆固醇？它可以把我们血管壁的胆固醇清掉，所以它是好的东西第二，对于低密度胆固醇呢，它是没有什么太大改变，或者是稍微增加，但稍微增加是不是不好？低密度胆固醇我们把它叫做坏胆固醇，这是一个笼统错误的说法了因为低密度呢，它里面可以分成2大类一个是大颗的，一个是小颗的真正坏的是小颗的那大颗的还是好的嘛。可以看到说我们多吃蛋以后呢，对于大颗的低密度它是增加的对于小颗的低密度呢它是减少的。另外一个就是说多吃蛋呢，三酸甘油酯的数字其实是下降的所以整体而言是有帮助的你如果担心胆固醇，反而应该多吃蛋其实如果不是特殊疾病的话，正常一般人一天可以吃几颗蛋呢？看你要看什么指标，最好的指标就是死亡率。死亡率就是总指标，健康的总指标死亡率。那因此呢，有人研究过说一个礼拜吃3到6颗的蛋死亡率最低你吃少的死亡率高，吃更多的死亡率高，3到6颗的死亡率最低。那因此呢，说你这样算起来的话，差不多一天1颗没问题嘛但是呢一天8颗不就很危险吗？对，不是这短期的但是你如果是长期的，一天吃3颗是没问题的。一颗蛋它含有的维生素 B7 呢是符合我们一天需要的1/3，所以说你如果说你的维生素 B7 完全来自于蛋的话，你一天需要吃3颗嘛对不对
当然说，你其他食物也有维生素 7 然后 B7 那这个时候你就不用吃这么多。但是我就健康而言一天吃到3颗是安全的。那医生，我们知道说，其实蛋白质不只是存在这个水煮蛋里面，其实很多的食物都有蛋白质。那怎么样吃最好呢？我们就透过这张图让大家来了解一下。团队最近给哲青看了一个数字，我觉得相当的惊人哦，超过70%的你其实还没有按订阅。如果你一直有在收看，也喜欢我们节目的话，现在我们来按下订阅吧。按下订阅对你来说是免费的，但对整个下班经济学团队来说，有你的支持跟订阅是这个节目能不能继续做下去、做得更好的重要关键。包括有这个动物性的，其实就是鲑鱼尾鱼、鸡肉、牛肉、猪肉还有我们刚刚讲的鸡蛋等等。那另外还有植物性蛋白质，就是豆类比如说豆腐、豆浆，然后还有藜麦跟线米。这里面有哪一些我们要特别注意的呢？基本上是这样子我们说动物性的蛋白质我们跟植物性蛋白质比较起来，它会比较好，是因为它容易消化吸收啦。植物它是不会动的嘛它要防止你吃它一定里面有一些化学物质嘛所以它会妨碍你消化吸收了。优质蛋白质我们怎么评估？就是说它必须含有我们所有必须的氨基酸我们氨基酸有20种嘛，其中有9种是我们人体不能够自己合成的你必须吃进来。这9种呢，它一定要有。第一，一定要有。第二呢，它这个比例呢，也必须符合我们人体必需氨基酸的比例。如果这2个都达到的时候呢，我们叫做完整的蛋白质。WHO 呢，他们给它评分了所以像这种叫做100分。你们的图上列出来的就是接近100分，或是甚至于100分的。但是呢，有个问题就是说，大豆它虽然叫做完整蛋白质，可是它里面某一种氨基酸叫甲硫氨基酸，它的量会比较低一点，也是及格啦，但是它偏低。所以说我们吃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最好是搭配的吃，不要光吃一样植物的蛋白质。可是我觉得很多观众还是搞不清楚，到底1份是多少呢？最新版的那个美国饮食指南2026年新版的，它里面提到有一个东西呢，就是让大家觉得很惊讶，它特别强调说蛋白质我们要吃多一点他说建议是每公斤体重要吃1.2到1.6公克嘛，成人就是每天每公斤体重至少要1公克但是呢不要超过2公克。所以这是不是就是说，假设50公斤的话，就是吃50克这样子？对。但是你如果是有动态的，你是想要长肌肉的人，包括是职业的或非职业的运动员那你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你要吃1.1到1.5公克才可以长肌肉。好，但是呢，我们是要长肌肉要运动嘛做主力运动嘛是。他们研究 CP 值最好的情况下是1.3公克。但是你如果是职业的运动员，比如说跑马拉松的，或者是骑单车的选手，你要吃的那个量要多一点1.2到1.7公克。是。那我们现在年长者我们现在家里面爸爸妈妈那个怕他肌少症，那你要给他刻意吃多一点，因为他们的这些年长者吸收力就不好嘛，所以我们要给他吃到1.2到1.8公克。了解。对。那医生这边有写到说，长辈可以额外补充2.5克的白氨酸来提升肌肉蛋白质的合成。那什么是白氨酸呢？白氨酸就是我们讲的20种氨基酸里面的一种。它白氨酸的它有功能，它会刺激我们细胞的分裂生长所以说我们肌肉细胞我们变大嘛，对不对？你肌少症要变成肌肉多嘛，你要长肌肉，所以要刺激。这个刺激的东西呢，就是白氨酸。医师，那哪一些食物有白氨酸呢？鸡肉啦、牛肉、猪肉，它们都有白氨酸，鸡蛋也有但是呢，鸡肉跟鸡蛋比较起来，哪一个多？鸡肉比较多，鸡肉的白氨酸会比鸡蛋的白氨酸它差不多2倍。所以说，你如果要补充白氨酸来长肌肉的话，你还是吃肉比吃蛋效果好。这个是动物性的动物性的。那植物性的呢，大豆含有量很多那南瓜籽含有很多还有杏仁、花生还有你刚刚提到的藜麦、荞麦也都有。那医生就说，我们也还想要知道说1份蛋白质到底是多少呢？因为很多人都会问这个问题就是他也不晓得1份是多少量这样子我们现在讲说，当我们讲1份的时候呢，是在2种情境上讲一种情境就是说，我们每天就每餐需要吃的蛋白质1份是差不多20到30公克，叫1份。那我们要吃多少肉呢？大概是3个盎司。所以说我们在晚上那个你要去吃牛排的时候呢，他说请问你要吃多少？起码要3盎司嘛，对不对？因为3盎司才会达到我们需要的量。
这叫一份。还有另外一个，在营养学里面讲的时候呢，讲一份是指说你那一份可以提供7克的蛋白质，叫一份。比如说1颗蛋。所以1颗蛋也是那叫一份蛋白质。像比如说 cheese。就是1个盎司，这个 cheese 的部分就是像1颗骰子的大小，对对对，就是1份。然后坚果的话，每盎司28克，7克蛋白质，所以这样子也是就1小碗的意思吗？你家里面的容器，不管碗还好，你第一次量大概多少，你有一看的有印象，以后就抓这样就好了。大概就可以了。但蛋白质要一餐全吃还是分散吃比较好呢？我们吃的蛋白质是要被肌肉利用嘛。那因此呢，我们测量肌肉的使用蛋白质，我们以前测的时候呢，是饭后4个小时去测它嘛。你会发现说，我们如果是吃20到30公克，那是最好；超过30公克以上呢，吃的好像是多余的它肌肉并不会利用更好。那因此呢，我们以前呢都认为说要分散开来吃，每餐都吃。但是呢，我们现在改变测量方法，吃完以后呢，12小时才测，结果发现说，12小时测的时候还是有效果嘛。那因此呢，这个时候我们就想说，我们说168，像我是一天吃1餐的人，这就没关系嘛，反正我那个肌肉的利用，我不用限定4小时嘛，我12小时以后肌肉可以利用，这也算数嘛。那因此呢，现在就是说，你一天吃1餐的人，甚至是说一般的168。也都 OK 的。那医生，我这边还想问就是蛋白质真的是吃越多越好吗？还是说如果有人狂吃的话，会不会有一些想不到的坏处？我们要知道说我们吃糖分或碳水化合物或脂肪，吃的身体可以储藏起来的，但蛋白质无法储藏。你要么利用，要么就危害自己。那好，危害自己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吃太多，第一，蛋白质不好消化，肉吃太多你会觉得消化不良。肉类的蛋白质东西它没有什么纤维素了所以它容易造成便秘对，消化不适是第一个问题。第二，蛋白质吃进去以后呢，它被我们代谢它是产生氮的废物嘛，这个经由肾脏排掉，它是很耗能的，所以对我们肾功能的需求量是蛮大的。所以你的肾功能如果本身就很弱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你就很危险。接下来就是说，我们吃进去的那个排掉以后呢，它会产生利尿效果。利尿，那因此容易脱水我们这个吃的那个肉类这东西呢，也会让我们尿液变酸，因此容易产生肾结石。是。那另外一个很多人不晓得说，肉吃太多蛋白质太多，容易产生动脉粥状硬化。为什么会？为什么？就是因为刚刚提到的白氨酸因为白氨酸它本身它会让我们的动脉产生粥状硬化。大家想到这个动脉粥状硬化看起来很可怕，是没错啦那但是呢，我们知道动脉粥状硬化的病因很多种，狂吃蛋白质只是其中之一而已啦我们讲狂吃是指的是说长期，不是说你某一天或者某一餐特别多你要长期吃那这种才是问题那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倒不必担心。我们刚刚说，你这个蛋白质吃了以后呢，它无法储存，那你吃多了以后呢，你不是排泄掉，就会转化成我们身上的其他部分，比如转化成脂肪，它会变脂肪。对，所以储存起来，体重增加嘛。要不然就是转化成糖分，所以我们血糖会升高。今天医生特别来其实我要帮很多观众特别来问一下就是有关于饮食的问题，因为他们在饮食方面其实还是有一些小疑问比如说呢，有的时候明明就已经不饿了，但为什么还一直想要吃东西？第一，外界的刺激；第二呢，就是说你压力很大，工作压力很大，想吃东西的时候呢，你如果吃错东西譬如说吃碳水化合物的东西，比如一个蛋糕，那就错掉了为什么？蛋糕里面第一个甜分会让你在几秒钟之内就产生多巴胺效果，会让你觉得非常愉快。对，这个几秒钟可以延长到30分钟。另外呢，除了甜味以外，它碳水化合物本身吃进去以后呢，会让你色氨酸进入脑部，然后变成血清素。血清素会让你觉得很幸福，这可以到这40分钟之久。那因此你可以看到，差不多将近1小时，你会得到非常非常的快乐。那因此呢，你会继续想吃嘛？问题是我觉得从吃够了吃够了，吃够你停下来。但是你要知道，碳水化合物吃下去以后呢，接下来就是胰岛素分泌。那胰岛素分泌以后呢，它会把你刚刚吃的碳水化合物呢立刻降下来。所以在经过2小时以后呢，你会发现说血糖急速断崖式下降，所以脑部会觉得我血糖太低了，你会觉得饿了，就又想要吃。对，这假性饥饿，其实你没有饿了，你只是血糖下降而已。所以你这时候你会想去吃东西你中午吃一碗面，
碳水化合物，你到傍晚的时候呢，你会想吃，是这样子，是血糖下降。但是你如果不是吃碳水化合物，假设你是饿的时候呢，你吃cheese蛋白质这东西，你就不会出现这个问题。是，观众也想知道，就是说，因为有一些市场上有一些减重的方法，也提倡蛋白质减重法，它这到底是什么？那它真的可以实施吗？蛋白质减重法它其实是相当有效的方法了哈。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吃了蛋白质以后呢，它可以让我们荷尔蒙变化嘛，让我们得到饱足感，让我们饥饿感消失啊。另外呢，它可以产生2个东西啊。第一个，蛋白质的消化是很耗能的比如说它本身的热量20%-30%就用来消化自己所以你吃了100，可是只得到70而已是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蛋白质可以增加我们肌肉量嘛，当然也需要运动了增加肌肉量。肌肉本身就是用来消耗血糖的一个器官，是所以说它这个可以让我们血糖降低，可以让我们减重嘛一个如果是用这种方法的人我们吃的，比如每公斤吃1.5到2公克这种方法你可以看到说，它会不由自主的减少它的食量它可以一天它平均可以减少440卡，它就不由自主，因为吃饱了嘛所以说效果蛮好的。医师刚刚有讲到，就是吃蛋白质还要配合运动嘛，但哪一种运动会比较好呢？很多人觉得说，我要长肌肉，我就狂吃肉就好了，不是这样子。你当然需要补充蛋白质，没错，但是今天呢，医师带来这一本《精准饮食》，而且这里面呢，它有一段文字，我觉得非常重要，就是停止盲目的忌口。那医师呢，想要透过这本书告诉大家什么呢？今年2026年版的新的饮食指南出来以后呢，它带来很大的改变。其中这个改变，它有一个理论基础，就是它破除我们之前的迷信。我们以前认为说，所有的饮食都是要针对于减少胆固醇而设计的。现在说你不用这样设计了，你可以看到它现在是倒三角形，你可以看到有红肉，喝牛奶的时候呢，就喝全脂牛奶就可以了。是，那你也可以使用奶油这是没问题的。以前的饮食指南叫你不要吃肉，是怕你吃肉以后呢，连带你吃到里面的饱和脂肪，所以让你的胆固醇升高嘛。现在说这不用这样担心的，所以可以多吃肉。那因此呢，这个有个很大重点就是说，以前的饮食指南施行的40-50年来，让我们肥胖率增加。原因就是因为说，你为了躲避胆固醇，所以说你会吃到很多的不应该吃东西，是，所以反而变肥胖了。在饮食指南还没有推广之前，美国的那个肥胖率是13%，到了2000年的时候是31%。到了现在2023年是43%，是所以说这个新的饮食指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我这本书就告诉大家这个新的概念。是，谢谢曾医师呢，透过这本精准饮食重新叫我们认识的饮食的习惯。但是其实如果没有正确的认识营养素，实际上呢怎么吃都是枉费。今天感谢医师带来这么多重要的资讯，谢谢医师，好，谢谢。